大家好，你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要讲一个很有趣的故事哦，这是我跟 B 小姐还有劝老有三者一起创作的故事，主要是由我主笔啦，真的太烧脑了。推理的部分他们两个好像不太行的样子。总之呢，这边花了我超多时间呐、啊，但是得出来的结果我觉得很有趣，我非常喜欢。等你准备好，就开始今天的 MA 一百吧 在阿巴绕光南部的小镇上，阳光慢慢在移动，映照着彩绘的房屋和笑声盈盈的嬉戏孩童。然而，在这个令人愉悦的场景之下，却隐藏着一个不为人知的秘密。某日，镇上传出一则禁令，禁止随身携带蟑螂。居民们觉得自己被骗了，疑惑为什么会有这么荒谬的禁令。然而，这个禁令背后呢，真相却是一个惊天动地的推理故事。 出其不意的一位神秘的侦探在镇上现身了。他从刚刚就很好奇，想一探究竟。他问着身边一个打扮的特别奇怪的孩子：“你是谁啊？”那孩子回答道：“我是做坏事的好人。”这让侦探瞪大了眼睛，心想这句话可能很重要，也可能毫无意义。 侦探继续深入调查，他发现这个金灵竟然与一桩悬案有关。夜幕降临，他独自一人沿着空荡荡的街道前进，耳畔突然传来金属刮擦水泥墙的声音。他顺着声音来到一间破旧的小屋，发现一个模糊如梦幻般的景象。墙上挂着一幅未完成的画作，画中的少女正伸手触碰蟑螂，眼中闪烁着好奇的光芒。 他侦探感到一阵寒意，心想恶心，但这似乎是一个线索。他仔细观察画作，发现画上的女孩跟一个失踪的女孩非常相似。他开始怀疑这个小镇上的蟑螂禁令是否与这个失踪案件有关。他决定继续调查。 第二天早上，侦探向当地的警方要求调阅失踪女子案件的调查档案。他发现，最近的失踪女孩在失踪前曾经与一名居民发生争吵。这名居民是猫狗餐厅的老板，他经常从外地进口昆虫、蟑螂等昆虫类食材，然后组成材料卖给顾客。到底是什么人在吃啊？他心想。于是，侦探怀疑这名老板跟女孩的失踪案件有关。他决定深入调查这间猫狗餐厅。 当侦探进入餐厅时，他闻到一股特殊的气味，似乎是蟑螂的味道。里面谁都不在，没看见客人，也没看见老板。他开始细心观察餐厅内部，电风扇在他头顶上缓慢转动着。他发现一些非常诡异的东西。首先，老板的冰箱里摆满了各种昆虫，包括蟑螂、蜈蚣、蚂蚁等等。 其次，在餐厅的垃圾桶里面，他用手触摸、嗅闻，他发现一些女孩的新鲜衣物。这些发现让侦探对老板产生了怀疑。嗯，嗯，嗯，会在冰柜里面吗？侦探重新站起来，走到冰柜前，他打开了冰柜。你要做什么？当老板出现的时候，侦探正在他的冰柜里乱翻一通。没什么，没什么。 侦探一边说着，一边往后退。老板手里拿着一把锋利的菜刀。“你饿了吗？”老板指着冰柜里那些食材。“不不不不！”侦探说，“我是吃素的素食主义者。”他假装镇定，与这位老板攀谈几句，匆匆离开了餐厅。他打电话请求警局帮他调查这个老板的过去。他发现老板曾经对许多女孩性骚扰，而且还被警方逮捕过多次。他决定跟从老板的行踪。 看看能不能找到更多证据。然而几天下来，他什么证据也没能找到。侦探苦思不已，这样下去一点办法也没有。他决定再回去破屋子里面找找线索。他重新来到那幅少女与蟑螂的画作前面，他走近一看，发现画中的蟑螂并不是真的，而是用金属制成的蟑螂。他抚摸蟑螂的身体，发现它竟然有微弱的电流。 他突然想起了蟑螂的一个特点，他们不喜欢强光。他猜这些金属蟑螂可能是某些秘密的监听装置，利用蟑螂的习性来伪装自己，真是天才啊！他决定把这个金属蟑螂带走，去给专家分析它的原理。就在侦探这样离开的时候，他听到后门被打开的声音，于是赶紧藏在角落。他看到一个身穿黑衣的男人走了进来。 那人手中拿着一个黑色的箱子，打开之后，里面竟然是满满的金属蟑螂。这些蟑螂与镇上失踪的女孩有什么关系呢？这男人又是谁？侦探猜想，这些金属蟑螂可能用来监听镇上居民的言行。他想起之前的禁令，也许是有人发现或者防止发现这些金属蟑螂的存在。他觉得这一切都太诡异了，他决定跟踪这个黑衣男子，看看他到底是谁，为什么要做这些事情呢？ 侦探悄悄地跟在黑衣男子后面离开。他发现他走进了一间废弃的工厂，工厂里面有很多电子设备跟电脑。黑衣男人坐在一个电脑前面，正在操作着什么。侦探透过他随身携带的超轻望远镜查看，发现电脑上显示着镇上各个地方的画面，还有很多人的声音。果然，他猜中了，这些金属蟑螂的确能够监听。除此之外，还有录影的功能。 侦探感到非常震惊，他想知道黑衣男人的目的到底是什么。他决定拍下电脑上的画面作为证据，可惜他的手机拍不了这么远的画面，他得靠近一些才行。除此之外，他还打算趁黑衣男人不注意的时候抓住他，问清一切。 侦探慢慢移动身体，悄悄地走进了黑暗的空间当中。他左手拿着手机，右手拿着一把 BB 枪。因为在阿巴绕光，此枪是非法的。他相信这把 BB 枪能够应付任何可能的突发状况。他看着黑衣男子专注地坐在电脑前面，正在快速地输入着什么。侦探小心翼翼地走近，他的手机已经切换到相机模式。他对准了电脑屏幕，按下快门。 却这时，黑衣男人突然转过头来，他发现侦探的存在，他惊恐地站了起来，想要逃跑。侦探立刻举起了 BB 枪，大声喊道：“别动，你被逮捕了。嗯”那是 BB 枪吧？黑衣男人没有听从侦探的命令，他不知道从哪里拔出了一把匕首，向侦探挥去。侦探迅速闪避不及，同时手枪击中了黑衣男子的腿部。 黑衣男人痛得倒在地上，大声哀嚎起来。这就是 BB 枪的威力，侦探说着，而且还趁势迅速上前，用手铐将黑衣男人给锁住。接着，他试图打开电脑查看黑衣男人所输入的内容，阻止未知的危机。但是电脑被密码锁住了。告诉我密码是什么？侦探说，否则就干再给你一发。哈哈，黑衣男人大笑，你什么也得不到的。 就在这时候，侦探听见了脚步声，是黑衣男人的帮手来了。他不知道对方有多少人，寡不敌众，只好先行撤退。侦探离开了工厂，他怀疑黑衣男人的行为背后可能存在着更加邪恶的计划，因此决定展开进一步的调查。 昨天，侦探在猫狗餐厅的老板店里假扮成客人，试图找到一些新的线索。他走进餐厅，东看西看，这里还是一样，一股浓浓的蟑螂味。里面依旧一个客人也没有。又是你，老板从厨房走了出来。侦探摸摸自己的假胡子，随便上点什么吧。你不是素食主义者吗？我不是。侦探又摸了摸自己的假胡子。 没多久，老板上菜了，那是一盘恐怖的蟑螂大餐。侦探拿着刀叉东挑西拨，他疑判食物中含有金属蟑螂。这些蟑螂说不定不是普通的昆虫，而是被设计过特殊的、可以控制人类大脑的微型机器人。这时，一个小孩来到餐厅了，正是上次打扮怪异的孩子。他假装偶然与侦探聊起天来，在对话的过程里面，他。 提到了一些有关金属蟑螂的事情，侦探立刻联想到失踪女孩的案件，并询问了更多细节。这个小孩感到非常紧张，但是仍然避免直接揭露真相。他小声的告诉侦探，要他到镇外去一个隐蔽的艺术建筑里面找。跟我来。侦探点了点头，放下钞票，离开了这间餐厅。小孩若无其事的跟着他出去。你会害惨我的！小孩跟在后面对侦探说道。 你知道什么？侦探问，一面从西装外套拿出烟来抽。你以为我会就这样把一切告诉你吗？对啊，侦探说，因为我现在有冰淇淋。他从口袋里拿出了香草冰淇淋，任任何小孩都无法拒绝。我不是为了冰淇淋才告诉你这些的。小孩说话的时候紧张兮兮的张望。我是为了自己，都可以。侦探还是把冰淇淋给了这个孩子。 孩子吃着冰淇淋，神色肃穆的说：“金属蟑螂可以控制人类思想和行动，而且可以使人类成为奴隶。我爸爸目的是想利用这些技术建立自己的集权主义独裁王国，成为当今圣上。你爸爸是谁？你去实验室就知道了。”小孩说着，拿了冰淇淋跑开了。 果然，侦探在镇外那个隐秘的艺术建筑里面找到了黑衣男子的秘密神秘实验室。侦探向当地警方汇报他的发现，但是警方不相信这些说法，认为这种阴谋论啊只是妄想。时间不能再拖了，侦探决定独自行动。他单枪匹马进入黑衣男子的实验室，打算将整个实验室摧毁。只见侦探拿一把 BB 枪走进黑衣男子的实验室当中。 墙上到处都是女孩与蟑螂的艺术画作。除此之外，他还看到各种奇怪的仪器和试管，里面装着不明液体跟生物。他觉得这些一定是黑衣男人用来进行非法实验的东西。他决定用 BB 枪射破这些仪器和试管，让他们爆炸。然而，黑衣男人从上次的争斗之后早已有所准备。他派出手下阻止侦探的行动。侦探毫无畏惧的开始。 他的行动，他一面射击，一面躲避黑衣男子手下的攻击。我的米奇呀，这些人都是哪里请来的？没多久，他就发现 BB 枪的弹药不够了，他只好从口袋里拿出一把剪刀，用它作为武器。他勇敢地跟黑衣男人的手下战斗，一个个用剪刀的刀柄将他们打倒。最后，他来到黑衣男人的办公室，他看到的黑衣男人正坐在电脑前，想删除所有资料。 侦探大喊道：“你别想逃脱，你的罪行已经暴露了。”黑衣男人听到声音，转过头来，他看到侦探拿着剪刀向他冲过来，他连忙从抽屉拿出一把 BB 枪，对侦探开火。侦探灵敏的闪避了两颗 BB 弹，跳上男人的桌子，他用剪刀刺向黑衣男人胸口。黑衣男人还没来得及反应，就被剪刀刺中了心脏。 他发出一声惨叫，然后倒在地上。侦探成功了制服黑衣男人，并且开始将电脑上的资料拷贝下来。他一边拷贝一边打电话给警方，告诉他们自己已经解决了这个案件。所有证据都在我手中了，不用太感激我啦。他说着，低头一看，那黑衣男子已经不见踪影。虽然侦探在激烈的搏斗当中获得胜利，但是黑衣男人却逃脱了。 原来，黑衣男人是一个犯罪集团的头目。他利用金属蟑螂监听镇上居民的言行，以便找到适合的目标，然后绑架或者杀害他们。那位餐厅老板是黑衣男人的同伙，他用美味的昆虫料理来吸引顾客，然后在食物中下毒，或者植入金属蟑螂，使他们失去意识或者被控制，再将他们带到工厂处理。 这些失踪女孩都是黑衣男人集团的受害者。最后一个失踪女孩在失踪之前发现了金属蟑螂的秘密，并且跟餐厅老板发生了争吵。她被黑衣男人绑架，并且杀害了。这些画作都是黑衣男人的作品。他其实也是一个变态的艺术家，以少女为主题，将失踪的少女点画在画布上。 做坏事的好人则是黑衣男子的儿子，他知道父亲的罪行，但是又不敢揭发他。他对侦探感到好奇跟敬佩，想帮助他解决案件，可是又不想背叛父亲，所以他故意说了含糊不清的话，暗示侦探注意蟑螂。最后，他还告知了侦探他父亲的秘密实验室所在之处。 是这些实验手段真的能够控制人内心世界？我愚民政策让自己成为当今圣上吗？这段描述在侦探心中仍有所保留。后来，警方在工厂里找到那些失踪女孩的尸体，他感到非常的悲伤跟愤怒。他决定追捕在逃的餐厅老板与黑衣男人，将犯罪者绳之于法。镇上的经历在黑衣男子与他同伙离去之后随之解除了。 阳光再次洒满每个角落，孩子们的笑声重新响起，而那位神秘的侦探带着对正义的期待，踏上了新的旅程。故事到此结束。这是我们的第一部推理故事啊！哇，一边写一边烧脑啊，创作过程是蛮辛苦的。大家觉得有趣吗？虽然它不是正统的推理故事啊，不过觉得很好玩。那如果觉得这种…… 推理类型的故事，有兴趣的话呢，也欢迎留言告诉我哦。啊，以上就是今天的故事啦，别忘记按赞订阅，还有鼓励我们，创造更好的内容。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